我把你当作我的工具，如不仔细的如意，我大声说我爱的就是你，在爱的心有过度，你就是我而已。随随便便一堵白墙，正面拍平平无奇，旋转手机九十度，把镜头怼到墙面，拍拍。随随便便一处栏杆，正面拍太杂乱，旋转手机九十度，把镜头怼到栏杆上，拍拍。随随便便一条楼梯，正面拍一变形，把镜头怼到扶手，旋转手机九十度，拍拍。拯救直男超实用的拍照技巧，大猪蹄子每次拍照都会把人弄生气，躺下来跑到后方倒着拍出小威脸，不要傻傻的蹲着拍像个大头娃娃，坐下来镜头翻转拍出透视感，拿部手机屏幕朝下挡在镜头上方拍出穿越感，打开手机轮廓光拿树枝做前景拍出虚实感。江江你学会了吗？关注人讲拍照更漂亮。想把自己放进冰箱，但下一天没人煮汤，我来帮你十倍感受凉爽，就是现在我们是时候放大招了，让每个十倍 Oppo Reno 为你疯狂。把手机调成全景模式，翻转屏幕，然后向上移动，拍下整个建筑。靠墙壁低头偷笑，用摄影机高拍，距离远时可以拉近镜头，多和周围场景互动。靠着墙壁慵懒的摆 pose， 在门中间身子扭动起来。3, 2, 1, 带大猪蹄子来踏青，可是拍出来的照片很油坑。放大女友这画面比例，再让绿植占满整个背景，让女友藏身在树枝后面，拼接出两张不同景别。还可以树干作为前景，一半树干一半人物，随意抓拍女友奔跑玩耍的过程，四宫格拼接。我穿过东京的风，踏过下雪北京，一路寻找有你的踪迹，你的笑凝结成冰，幻化成